最大的僱主，所以他一舉手一投足一定影響整個職場的這個報酬，是不是？如果從這個角度去說，你包括合約，你請那些合約的員工或者是你資助的東西，其實都是跟著你那個政府對那個勞動力市場的看法的嘛。現在的問題就是經濟狀況很好，你很有錢，即如果說一間私人的公司，你做那行做得很好，財政又有盈餘，那你就考慮兩個問題，就是職方的要求和士氣的問題，是不是？現在職方就說喂不妥，那別人就 3.0 至 4.72， 你 1.8 至 2.94， 差得太遠了，你可不可以說就是你會不會讓呢？這個就是問題。那你跟我說，他說喂職方的要求一定是開天殺價落地還錢的，是知道，因為他們就不是好像其他的職工那樣沒用這個按章工作啊、台工啊或者罷工來處理這個問題。我的說法就是，如果你們覺得是真的對症下藥的，我現在很直接地跟你說，因為你們用了外判和合約工呢，是將一些技術性相對低的工種的工資向下拉的，因為你就請很多的人，實際上面跟你外判你的人或者你自己用合約請的人是受你影響的，所以第一你就是要加那些人的人工，是令到第一他做的比你請的人開心，第二就是沒有比你請的人因為你去加人工令到整個私人市場有一個上升的動力嘛。政府如果不是這樣做做什麼呢？因為我們有30,000多億的儲備啦，是不是有10,000多億的盈餘，你在這裡你不調節，即是你自己作為一個勞動力的購買者，間接直接你不是用這個方法去令到那些在個 distort 了，即是個市場受到歪曲，是你自己主動去歪曲它的。如果你不是用外判或者不用合約工或者是用中介，中介少了啦，吵得多，即是你政府的施政是什麼來的呢？當然你就跟我說我是公務員而已，我不理其他，那你經常都說勞福局，你兩個沒有溝通的嗎？你要明白一件事，0.539的出現一定是跟報酬有關的。當一個報酬，你剛才有偷換概念，就其實不是的，那工作環境都有關係的，現在公務員就是患於人手不足，所以那些人好即做得很辛苦，所以你加人工給他都沒用的，這個是根本廢話來的。因為如果你環境那個報酬如果包括這個勞動條件的話，即是說他在捱著，你加人工就給他即是唞下氣咯，你要補償來的嘛，所以你經常說來說是沒有意思的。總的說就是一個政府在這樣的經濟環境底下，在這樣的財政狀況底下，會不會第一先救他自己去歪曲了市場，而在職場裡面受到人工過低，即是 0.539 裡面下那些，即是工資中位數下面那些，你救了他先嘛，你救他就水漲船高啊，這個是一個反循環 的政策來的嘛。經濟不景你就懂反循環，多些投資啊，減稅，那現在經濟景氣你又沒有一個反循環的措施的，人家在最危險即是最辛苦的時候跟你捱了，喂現在發了達，你不是捨棄糟糠妻，什麼人來的？做男人就視為即係如果做男人就很差啦，個老婆你捱咗咁耐，你話唔好意思啊，我而家睇中咗第二個女人，或者即係我想買個飛機，唔好意思啊，你食小餐唔得噶，張生。即係我知道知你就嚟唔做，你成個解説係錯咗嘅。不過你可以駁我，可以唔駁我，我盡咗研習就算啦，我覺得係錯。